先都有啊。先他们发现，他一开始他就讲，他已经就先跟家长说。哇塞，没想到7点多你还看到这么认真，厉害厉害厉害。有啊，已经先。他平常不是这样的吗？已经很累了，讲累了。前面是已经先跟家长先沟通。一开始就有沟通啊？对，一开始他就先讲他怎么做法就跟家长讲。对，已经先讲先。而且每个家长都发现他小孩变得喜欢上学，就是一开始这什么字啊？你看做法跟家长沟通，然后定期与家长，在台湾会沟通开会。台湾有人在做。好，这第5题就先这样子，好不好？我们赶快班如何做到？第1题，你说什么？结合社区资源。社区资源。好，你来写。结合社区资源。有看到如何评量吗？评量哦。他的评量就是实作，他是实作评量。对他没有打分数，他就是实作评量。对。学生在做的时候，他好像有一段里面讲到说他是不打分数，他不评量，因为所以就没有回答了。他没有考试，他就是学生就学生自己在做东西的时候就会知道，对，就是要做，他就会知道他自己什么地方是不做出来的，类似这样子啦。所以这就是实作评量。那我们来看。这个有拿我怎么会提出这个那么难回答的问题？把它划掉好不好？当做没提啊。不提哦，1、2、3、4、5。剩下2题了哈。课程的设计还有提到吗？课程设计有啊。他们所有的当然我们在前面已经讲了嘛，他所有的课程其实全部都融入在这些活动当中，对不对？就是这样子。而且呢，我觉得从孩子和家长的分享当中可以知道，其实他们都是在潜移默化当中就学到了这个问题。对他们，所以他并没有特别强调说他这是什么课。但是呢，在所有的实作当中，都已经充分的将各个不同领域的东西融入了进去。你看他刚才像提到他不是有提到去关心玛丽的那个国家的贫穷的孩子的问题，所以他们就会去认识玛丽在哪里那个国度非洲的玛丽在哪里。他都是透过这些活动式的课程，让孩子去自主的学习。所以我在猜了，他的课程是没有去分。现在我们来上视图文，对，是没有的。所以这个东西其实非常非常类似现在幼稚园所进行的主题式教学。今天就一个主题，然后呢，他就用心智图的方式，或者是课程架构图的方式去延伸。比如他去市场有什么国文、水果什么学这样。对，是一个综合性。所以他们所学到的东西就不是被切割成一块一块，而且呢，这样子就能够充分的去。让他们在实作学会这些技能。对。孩子为什么会快乐学习？我觉得其中有一位小朋友说得很好，他说我们现在上课其实都是为老师而上但是呢，当时所上的课这些东西都是我们想要的所以那个学习动机是非常非常的重要。我们今天上课其实是为了我们现在因为有这些课程，所以我们是为了课程而上，但是并不是为了孩子的需要而上。孩子真正他需要的、想要的东西，其实我们并没有提供给他。发现他们如何设计的？如何设计课程可以跟那个以主题而设计吗？这好像以前讲那个统整课程设计的感觉。是统整课程，没错。
其实课程同整这个概念就是从主题教学，就这个意思。对。这样就可以了。那其实同整课程真的是考验老师的能力。这就是体验式的学习。对。而且我们现在老师哦，分科分得太细，所以我只知道我这个领域的这一块。其实很难整合哎，对一个这种分科老师来讲，是像他什么都能教那种感觉呢。所以这是在小学啊。笛子吹着转圈圈，然后拉彩蛋一大堆，对，很全能哎，全方位哎。这个小学比较，小学老师很全能。以前的小学老师是如此，现在的小学老师就不见得是。也有分的，对不对？对，因为我觉得我们以前在师专所学的就是，你都要弹钢琴啊，对啊。但是你看现在110你们现在你是师培的嘛，对不对？你是师范体系的吗？对啊对啊。你哪里？屏东师院。啊，屏东师院。那你们以前还要考琴法嘛？哦，还是有。OK。对，但是后来的可能就不需要，你们也没有了嘛，对不对？都分得太细了。对，我这个如何放手？这个放手，格子把它划掉。十字就好，充分信任啊。你的问题是什么？如何放手？信任他们，而且因为任务分类。好了，这样好，谢谢了。不会啊，如何放手？那里面好多答案呢。充分信任啊。对啊。我们现在已经那个其实他们在做之前，他们都有去请教那个环节，比如说一开始的木工嘛，后来他们不是有人编那个羊毛啊，有一个叫一个女士来教他们，他做面包，他们也是有人教，一样就是类似结合资源，对不对？寻求家长支持，都是有人教过的。所以他们不是只有老师，他们会找外面的人进来，这个也是个重点。是啊，我们现在不也都是结合家长和社区资源吗？还有像东元基金会的资源，这不就是在做吗？就是讲得很清楚，就是他分解步骤讲。引导式的分解。不要那么小就让他们拿句子，一般家长就好了，不可能这样就好了。最重要的写最少就好了。先这样子。就他会告诉他们要做哪些事情，让他们去做好的意思，对不对？对，就是那个步骤，就学习步骤很清楚，应该是教他们这些每一个题目步骤清晰。可是有些又会觉得教学上不能让他这么的像菜单式。嗯。没有，他也教他很多怎么手工，怎么做的那些步骤都教，都很确实。他也给他这个具体的步骤，具体的步骤。因为我们每次课程都讲一讲，没有实际上的做，所以他就你看连家长会不过我个人觉得哦，最近佐藤学所带来的一个教育改革哦，我们先不说佐藤学他到底怎么做，但是我觉得他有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观念，就是我们要重新反思啊、教学的主体是学生。所以我们现在一直强调以学定教，不是老师教什么，而是孩子到底他怎么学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我们以前常常都是去看老师怎么教，我们都忽略孩子究竟用什么方式去学习。所以现在的所谓的翻转教育、翻转教室，真的我们必须要去看孩子他到底是用什么方法去学这些东西。所以你看到他们就是每一个孩子都用他自己的方法去学，老师也可以看得到孩子的需求，所以他比较容易去引导孩子究竟应该怎么去，到底提供给他们什么东西。我也觉得这里面其实对我们来讲，一个很大的难处是从哪里开始。教育政策，会考都不考这些啊。对，所以我们其实是被绑住了。以前我们都说教育松绑但是松绑了之后是另外一个束缚又重新加入在这边。那你看美国他们从上到下其实真的在最近做了很多的东西，除了奥巴马他们现在也很重视这个之外，他们最近还有另外一个东西也可以提供给各组
最多留2位，留在你的组别里面。对于刚才的讨论，你要负责向其他人报告，你们觉得证据在哪里？答案是什么 ？OK？ 那什么叫其他人？其他的伙伴，你们要分成5个组别，一组可能1个人，最少1个，最多2个就可以了。因为你们要负责到不同的组别去听，他们的证据是什么，他们的答案是什么，想法是什么。听完了之后，几分钟时间听完了，请你们把你们各组听到了回到组里面，再跟大家分享你听到什么，听到什么。然后你听到的这些东西有没有帮助于你的答案？有没有帮助？如果有，再补充；如果没有，代表你们刚才讨论的也非常好，没有问题。这样可以吗？所以我们有3个阶段。第一个阶段，决定谁要留下来做报告，决定谁到第1组、到第2组、第3组、第5组、第6组。完了之后，开始听报告，分上去听报告。听完3分钟的报告，回来跟你的组员说明一下你听到什么，有哪些是我们可以用的，再补充上去，有没有问题？好，没问题。分配任务，谁要留着，谁要到哪一组？开始。这个很简单，就是看一看不就好了吗？看隔壁2题再回答1题，过去很轻松啊。好，你聊，还有呢？有啊，随便啊。我觉得我的建议是，越少说话的越要留下来，让他来分享，这样他才知道说，对你算多的。10，你待会你要报告好不好？那我们要去哪一组？我们到其他组去吸收他们的，去听看他们。你们2位留下来可以吗？好。我们去别组，然后他再去别组啊。只要去1组就好。随便啊。对。所以，如果你刚才同一组的队友2个人以上在这边听了，还好没有球。先确认一下有没有来自其他5个组的人，有了再开始报告。有没有来自其他5个组的人？有我了。10，你先确认一下吧。不是算人数。他刚刚不是说要确认是5个不同的组别吗？很简单，只要问一下你们有没有同组的。没有。好，没有就好了。第5组那边还少1个人哦。然后这是我们4个问题，然后4个题目，然后第一个要如何做到，就是要结合社区的资源，寻求那些专业的家长支持我们。然后第2个就是学校一定要有基本的工具跟工厂，因为像面包啊，还有一些木工的设备，一定要有这些设备才能使用。再来第2个如何评量呢？就是他们不做评量，学生在完成任务的时候，就他可以去看那个精细度啊，比如他们有磨平等等。然后如果已经做到的话，就达到这些方案，然后内容跟目标，然后就可以从测验上。刚刚也是说不出来，他做的过程之中，他碰到问题的话，他会进行等到一直提出来之后，其实就已经代表说他已经达到那个衡量的标准。所以他在过程当中就是一步慢慢完成之后，我们在这中间已经核准他，对。第3是说家长要如何放手，其实就是好，而且我觉得他不只是要会他，不知道他是教哪一科的，但是我觉得他显然每一科他都必须要能够兼顾到。所以说，因为他们是国小，可能合科没有什么问题。那我们国中的话，如果我们这一套要在国中时期，我不可能对国文、英文、数学、自然、理化都这么熟悉，我顶多弄一些社会这样子。所以说，我的意思是，他这个东西对老师的要求
是一个非常非常高的标准。如果不是一个很用心的老师，根本没有办法把这个东西做起来。所以说，这个是我们第二个觉得就是在老师的一个问题方面。然后最后我们觉得就是。最后是将来随着社会竞争力的问题，就是他们这样整套学起来之后，如果他们现在我们也不讨论课程衔接的问题，我们其实是希望，如果他要做，应该要做整套，就是从国小、国中、高中、大学。他如果现在只做一个部分，就会我们刚才说的，当然我们其实这都是负面的想法，这一次最后都是我负面的想法。我们这组没有找到任何的解决之道，我们只是一直想出更多的一开始觉得这个东西在台湾行不通，所以我们整个有一点就往这边起。对，所以我们整个找的就是说他在台湾行不通的原因。最后我觉得说，他如果要做整套，其实做完之后，这样的一个出来的学生，到底跟传统大学教出来的学生，他们到底谁对社会会，谁对这个要怎么说？应该是不能说谁对社会比较有用，或者谁是怎样会比较优秀？到底谁优秀？对，所以这个题优秀的定义是什么？有没有做这样的比较？是不是他没有整套？对啊，我说他，所以说无从比较那个数据到底做出一整套东西，然后这个小朋友经过这样的一个学习之后，跟一般的这样出来的一个，那就是追踪。我想要发表一下几个想法。第一个呢，就是刚才国中的老师会认为，因为你们现在都是固定在某一个领域，然后就觉得说这个老师他其实是包山包海，但是别忘了，老师是可以协同教学的，没人说是只有他一个人去独立支撑。他也没办法，而且你可以看到，他是从社区和家长当中去获得资源。别忘了，教学不是单打独斗，他也不是单打独斗啊。这一点首先要厘清。第二个，到底这些孩子培养出来，究竟以后的竞争力是如何？记得刚才秉煌说了一句话吗？以后他是要为社会所用。我们现在教出来的是社会这些企业不想用的。为什么不想用？因为它有太多的基本条件是不符合这些企业所需要的，这就是根本的问题所在。我们今天都只会了学科，但是他不懂得与人合作，没有态度，没有技能，只有知识，这就是我们现在教育最大的问题。我想问的是，那如何确定这样经过这个 ELS 教出来的小朋友就有这样的一个态度？因为他已经具体展现的是他能够做得出来这些东西，对不对？这就是实作评量而你要看到他的，就是他不是做出一个简单的例子。他们如果以后要做一个很复杂的过程，如果我们的孩子都没有动手，什么东西都没有的话，你又如何去证明他以后他能够做？要握手，所以老板这个东西没有经过实证啊，就是说。他如果一整套出来有这些小朋友，他真的表现得比我们传统教育好，是那个我们就可以得到一个，对，我们就可以。问题他现在还没有经过，所以说他现在1992年到现在已经20年了，而这个方案还一直在实施。如果它是一个失败的方案，他现在不会继续做，而且美国奥巴马总统他不会大力去推动。由此可证，他不是没做出来，而是因为我们还不知道。征求，其实不是征求改革，现在唯一剩下的是教育。我的意思是说 ，OK， 谢谢你们的聆听。所以现在才要推广。听到的带回去你的组别分享。现在你们听到什么？现在前期都是一直在实验，但现在应该是已经可以。现在是有人引进了，就需要有志同道合的人愿意去突破一下。既然这么好的东西，他还是只让那群孩子做的很简单。所以他现在是全国在推广，而不是只在这一所学校。所以说，同样的人为什么不是在衔接方面有整套做下去，他还是其中一个？因为他那个时候才刚开始。现在我们看到他的时候，计划如果得到支持，他为什么没有继续发展？那时间规划问题，他们的答案就是说，他们前面是不是有20分钟左右的那个诗歌吟诗那个？再来他们就是主题课程，再来就是一些记忆性的跟体能课程。那他们的时间规划大概其实就是跟刚才讲的，像我们不是切得很细吗？他们还是以大的，就是课程的时间规划。OK， 讲完，其他都几乎一样，所以这样比较快。
嘉玲呢？我这边的话就是比较是老师的那个能力，就是有没有能力去规划这个课程。那他们那组表示说，就是非学科领域的老师是比较有可能去进行这个活动，就是去统整这个就是重点规划整个活动。然后像英文老师啊、中文领域的老师，那一般学科老师因为还是受限于教科书的关系，所以是比较不可能参与这个。可是他这个不是从影片回答的耶。对，我有认真听耶。他刚才是说影片找到证据耶，应该吐他槽。对不对？对，他讲的是他的回答，不是影片中的证据耶，对不对？因为他这个问题，他在影片当中他没有办法找到答案。他自己讲的啊。对，对，这是他的继续产生的疑惑，这跟隔壁组一样。对。也是。但是我刚才是在隔壁组，我跟同样是你们的同仁，会长所提出来的这个问题，但是我比较注重的一点是，这位老师他也不是单打独斗，对不对？他是有家长资源，有社区资源，不是他全部都会一起在做，是，所以呢，纵使我们有分科，但别忘了，我们老师是还可以协同教学。我们不可能是全能的，但是问题是说我们能不能拉资源，这一点才重要。串起来。对，这是一个 team， 它不是单打独斗的东西，所以它不是说在国中或在哪一个地方就对，只是我们看看我们究竟有没有去找资源。我觉得很重要一点是这个。就是它一个重要是他们都有在分工合作，是，然后每一个同学分工合作以后，他有得到正向的回馈，他愿意更认真去做。这导师不一定要去找资源，而是说他已经在里面就得到成就，他会在里面更研究这个东西。这个我觉得。他这一组的话，他还是有提到说课程如何统整，跟你们跟那一组听到的是一样。他不是以每一科去划分，它是以时段，上午都是比较思考，然后下午再实做。对，然后比较有精神的时候上那个主题课程啊，比较上下午就上比较活动跟记忆性的。我看以前就只有这。你有去探听敌情吗？我跟他同一组，他其实他最主要，他们觉得这可能吗？宗教就乱回答，没有看影片啊。他们是这样有这样子，因为他们一直在衍生更多的问题，对啊。但是刚刚已经有解答到，其实不是他一个人，因为他第二个问题就是说，这个老师怎么为什么通过团队合作来解决这种问题？所以其实刚刚已经有。我刚才听到他就是这个家长认同，他有那个说那个成果发表没想到，还有周报和小记录，还要录影，你去看你哪边的？没有，如果都分享完了，举个手让我知道，我就知道。那你们稍微等一下。会有早上会有。各组若都分享完了，让我知道一下。早操啊，唱歌什么的，然后接下来会有，你要主题课程就是说做桌子那个主要的课程，然后还有技能课程，比如说织布啊什么，其他的做面包，然后下午就是还会上语课这样，这是他们时间规划。他们就是就影片回答这样。第四个是想让学生学到什么，他们第三组的回答是希望学生从做中学，然后做中思，学习到就是多元的思考方式，还可以学习到解决问题的能力这样。然后还有课程就可以与生活比较做结合，就是相比教科书来简单。最后一个问题，如何解决偶发问题，还有遇到困难的时候要怎么办？他们影片中有提到会寻求社区的帮助，寻求家长的帮助。第五组，这边第六。他们那边讨论6个问题，第一个问题就是一样，就是有没有进入书本时间这一块，然后他们结论也是大致上跟我们一样，就是那个因为有考试嘛，所以他们也是这部分来讲，在国小除非就是非常不能理解，他们答案第一点。
第二题是时间运用，跟刚刚你们讲的其实是大同小异，就是那个这课程时间到底是什么时候怎样访问下来还是怎样。你们这一组然后还有那个老师事前就是时间，老师的时间几乎都是要课程前会画很重要，所以这部分也是关于那个就是老师的热衷使用者，他们是想说，这部分在台湾来讲的话，观念上大家都很所以这部分比较难以。然后第三个问题是孩子的部分。就是说他们的评量的规则、评量的标准。对，因为像华人现在都偏向仔细评量，他们的评量是用文字来阐述，它达到性，对，所以比较偏向情意方面。那就是你刚刚所有量化的比较少。对，没有，对，文字就是它的质量，对，偏向仔细的。然后再来第二点呢，他们是说家长，如何让家长支持。然后是分为前中后，前置作业就是先做准备，在中间就是开会，后面就是说孩子有个展演，因为他们知道唱诗嘛，那些表演就是验收嘛，然后家长也会看到孩子的成果，当然也会认同说当时那些老师的付出等等，看孩子的成长。然后第三点呢，他是说在台湾可行吗？然后回应是说有点困难，这是他们的答案。然后他们认为说学生在学习前跟后有什么样的差异？对，他们认为是差异点是有改变很大，因为孩子真的有学到某方面我们在课程上传统教学课程上是没有，所以不局限在课程，不局限在老师在说先把你听到的分享怎么去教的，他们反而是把重点就是放在学。孩子如何学会，然后真的是他的能力，而不是老师不会教，然后孩子学到老师教的东西，对，然后要有问题可以再提出来，问题的部分。在现实这么好的一个教育里面呢，我们要如何去推行？然后他们那个想法是说，就从我们如果想做，就是有心想做，就从我们这几个学校开始，这是他们的分享。我们是拓荒者。谢谢。好了，我们完成了，我们拍照。规划好，然后跟家长，然后做完沟通之后，然后家长也是进来协助他们，对老师要看一下。这一个课程都是要出来之后，竞争力是没有办法整个社会把他们说那个家长的部分，在实际里面上面有说，老师他在开学前都已经跟家长会讨论过，开学后就可以2个月跟家长讨论。那我想问的是，你的家长，那我这个计划我还可以继续执行下去吗？还是？好问题。然后第二个问题是以第二组的成员们讨论出来的，他说，那艺能科就是学校其实基本上分科还蛮明显的。那艺能科，然后健体科，然后一些比较副科的，那比较好调整。那主科该怎么办？难道主科就是继续传统式的教学吗？然后再来就是针对第5组提出来的问题是，那社区，因为像我看到，毕竟我没有去过这些国家，那他们感觉好像社区的那种资源非常丰富。但是台湾社区非常多的功能，我们的了解没有那些功能，那其实有一些功能，下午给你汇报的。对，所以大概是这3个问题。好问题。然后不好意思，还有最后一个问题。您说。因为现在其实有很多理论一直提出来，比如说像那个学习共同体，然后还有目前这个理论，那每个理论它其实执行方式都不太一样，那每个理论都认为自己的理论是最好的、最棒的。然后当然也有很多的数据可以证明说这个理论是还好的。那请问一下，我们要提出哪一个理论？我们要去执行哪一个理论？很好，对，还有吗？所以如果有4个问题，你觉得第5个问题的问题怎么样？要不要客气？问题是要什么样跳脱那个传统的架构，包含标准，还有立体标，再来最现实的课本，我们要不要买？
不要买课本，我们就要有能力去做这个课程的计划，而且是整个同整性的。那这对我们说怎么跳脱？对，这对我们来说是很大的挑战。就是这样。OK， good， 错，还有错 ，good， 还有吗 ？Yes。总是说传统不好，那我们要证明，如何证明这个新的比较好？比如说，像我们从美国进阶公司数学，学习有觉得小朋友的数学会比较进步多少？然后我们现在说小朋友不要做基因式的学习，所以他们的国字注音都写。我的意思是说，这种方案到底还有没有一个实证性？然后我们这么急的就把小朋友送上这个方案，万一这个方案真的不适合他们，那我们如果不适合在台湾真的不适合的话，那他们错过了这个机会也没有，下一个时代会怎么样？他已经死成这样，没有第二次机会。我的意思是说，这个方案到底它有没有一个更精确、更具体的成果，可以让我们对它更有信心。是。好，还有吗？请说。就是其实影片里面这个部分牵扯到的是同整课程。那其实同整课程同整这个概念，在好几年前台湾就已经曾经推出过。对，然后甚至现在在大学的时候我们也学过这个东西，可是我所做出来的东西就是我们就是随便写，因为我们真的不懂。就像其实像刚才老师讲，建构是数学，但是当初推出来，我们是被强迫说每个人都要去学这个建构数学。可是呢，推出来的成果就是对，非常好。还有吗？看起来是忧心忡忡啊。对，我也不是极端乐观主义者，我也不是那么极端的乐观，我是相对乐观。OK， 好，所以我是乐观的。我的意思就是说，第一个我很幸运，我不是教育内的人，行内的人，我不是老师，所以我没有你们那么痛苦。OK。所以我现在讲的话有一部分不客观，因为我没有在那个极大的压力之下，我可以选择我要做的事，同意吗？我可以选择哦，各位，我可以选择哦。那你们可以选择吗？老子不干了，对不对？也可以，但是那个付出代价很高。好，所以我现在要回答的一部分不完全。但是各位，你们尽量朝一个角度去思考。第一个，请你了解，这是其中教育选项的其中一项，它不是全部。所以意思就是说，并没有打算取代所有的教学法，没有，它只是其中一种教学法，同意吗？好，所以你怎么看待这一种教学法？有没有需要？各位？你必须做判断。All right， 第二个，因为他不打算取代其他教学法，所以我们怎么向其他的好的教学法学习跟吸收？比如说传统的教背读，有没有价值？在某一些东西有更高的价值，你要不要完全舍弃？不一定。ELS 也不代表通通不用背，不用读。不是，他甚至有些东西背的更多，读的更多。但是问题是，老师有没有能力跟想法想筛选、整理这些东西？这同意吗？好，所以第一个，请你了解，不打算取代所有。可是现在困难是，为什么从92年到现在，美国支援他那么多的费用、资金？比尔盖茨基金会、各个基金会支持他那么多资金，为什么到目前还是只有165所？美国上万所学校里面只有165所，为什么？因为他也知道，它只是很多很好选项的一种，它不是全部。但是它有没有影响很多老师？非 ELS 的老师有，他每年有2-3万个非 ELS 学校的老师来参加他们的课程，带回到各班级去努力。但是 ELS 强调，这个学校如果没有超过85%的老师愿意加入这个方案，他不接受这个方案，他也不希望你加入这个方案，因为他知道不会成功，不会全学校改革，所以他必须先了解有多少老师有意愿。
这已经是一个很严苛的标准了，因为80%。第二个，请你们了解哦。那你说那15%不同意的人怎么办呢？大部分的老师会选择离开这个学校。经过几年之后，他说我不要那么累啊，我只要教我本来会教的，可不可以？可以，所以他就离开这个。好，那你说台湾可行吗？目前不可行。所以在92年，他们同时有一个法规，叫 Charter School 特许学校，它有一个特许学校的法规，容许这样的学校他去甄选老师，而且可能哦，不是所有区域哦，不是所有州哦，可能还有大部分的州不需要列入教师工会，所以他们并不会有冲突。好，可是必须有这个法规存在。台湾有没有那个特许学校？有这个法规，没有太多县市在思考。目前只有桃园有做若干的尝试，特许学校它的处理，但是若干县市政府已经有在示范，对，有在示范，对，但是各位了解，并没有所有的县市，只有桃园县、宜兰、云林尝试做了一些努力，所以特许法 ，OK， 好，那因为没有法规，所以平常心说，在台湾目前还不容易展开，不容易。好，那就讲到这里，那接下来就是，那你要吗？你愿意尝试吗？各位，我们现在就像那个筛漏斗一样，我们在筛什么？筛那个愿意的，筛那个胆子大的，神经大条的，还在漏斗上面的，还没有掉下去，掉下去就没有了嘛。那还留在上面的，哎，那有没有哪一个学校，有没有哪一个校长，哪一个主任，哪几个老师，你们愿意？那我们就筛了，筛到1个、2个、3个。我的信念是，台湾刚好半大不小，它不像美国那么大，需要大量的被看到。不用，它也没有像新加坡那么小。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台湾只要3到5所能够有意愿的学校，真的做到3到5年，应该3到6年，特别国中了，3到6年，应该可以被证明有效之后，就会有人跟进。那有人跟进，我们就可以抽出这些有经验的老师，好好的跳出来做什么？他们有一个叫 School Designer 的设计，就是学校顾问的设计。ELS 最成功的其实不是这个老师而已。现在从92年到现在，他们有80几个博士，有经验的老师，这个叫 School Designer， 就学校顾问。做什么？到这165所学校里面，每一个 School Designer 到这个学校，每个人负责3到4所学校，他要待在学校100天，跟校长、跟主任、跟老师一起研究做什么事。第二个，所有的这个学校 ELS 老师，每一年要花3到40天到EL 中心来上更多新的东西。比如说，假设有学习共同体在美国，他们就会开始思考怎么样运用到各位身上。可是学习共同体目前没有拿到，目前还没有。ELS 不知道佐藤学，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各位，他必须有这样子的 supporting 的力量。那你想一想，各位，如果一个县市教育局，这个力量在哪里？应该在局里面。这力量是谁？应该是督学。这力量是谁？应该是课程发展研究小组。可是台湾有这个功能，目前没有。所以我们正在民间机构正在努力，征求有意愿的学者、勇敢的校长，还有勇敢的老师们，赶快退休加入这个行列。我们一起来努力。哎，有人要申请退休了吗？好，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因为我们需要这样的才有办法去协助。光靠各位老师，你们单打独斗太难了。一个班、一个科、一个年级要成功不容易，因为别的科、别的班、别的年级会跟你讲，不要那么积极，可以吗？你这样子，我怎么跟我班上的那个家长交代？每天看到你们这边活蹦乱跳，你知道我怎么教书吗？所以有很大的压力。好，目前为止大概的情况是这样，但是有没有机会？因为我们慢慢再看。好，第二个，
刚刚讲有这么多好的方案，学习共同体这些东西，合作学习等等等，好多哦。对，那你们怎么选择？我很诚实讲，就我，因为我在硕班里面，我的同学都是老师的，博班里面都是老师。可是每一次上课，每一堂课，大概有2/3都在抱怨，不可能，那个不可能。那只有我非常乐观的说，这个可能，那个可能。所以我的意思要说，我听到了一些不可能，但是我知道一个现象，其实我们很多很好的学者带回来很多很好的理念，但是没有操作型的工具。各位同意吗？就算他发展出若干的工具，没有系统的支撑。所以那个工具操作不久，就像今天我 ELS， 如果我亮点只介绍完这个，跟你们去做不会成功了。哇，我们找美国人来上了，像那个万里国中的老师哦，上了6天的课，哇，学了好多。除了上我的课以外，他们还上了美国老师6天哦，学了好多，1个学期用完了。那第2个学期呢？第3个学期呢？除非我们开始自己研发，或者第3个，我们研发的时候有没有其他的力量可以支援？有没有东西可以提供给各位？如果没有，各位一定玩第2层楼。所以除了有理念，还有操作型工具；除了操作型工具，还有那个系统导入，而且要源源不断的动力。所以很幸运的是，我们现在刚好跟他们有点关联，所以不是一次一次，而是系统要导入的话才有机会。但是我需要协助，我需要有医院的学校，有医院的老师啊，第2个我需要资源啊，我需要钱啊，我需要人啊。然后除了我自己赚钱以外，我需要有人帮助啊。所以各位年底要报税了，拜托确定点出来吧。大家一起啊，好，类似像这样才有机会。另外一个，请你了解这些引进的系统，我们有没有再进一步追究？我跟各位报告，最近这几个系统非常接近，合作学习、学习共同体，背后都是做中学，都是杜威的系统。ELS。就是杜威以前1930年在芝加哥的那个学校的分身了，只是当年杜威强调的做中学没有跟成绩挂钩在一起 ，ELS 想尽办法跟成绩挂钩在一起，所以他重新证明杜威的东西是有效的，只是当年杜威自己被自己打败，因为他没有跟学科挂钩在一起。但佐藤学谈的东西也是杜威的东西哦，也是做中学，也是分享哦，也是交流。但是我们有没有去追究原来背后是谁？对，背后是杜威。背后是谁？背后就这些体验学习的工作者，那些教育家。那我带来杜威一些书。那你知道杜威来过中国？1919年到中国来过2年2个月，他给中国做了很多的影响。所以如果你们继续研究，他会有很多影响。我另外带来另外一个人，你们可以研究一下。1919年，杜威其中有一个学生叫陶行知，他把杜威的理念重新实践，翻转了一遍。杜威说这样，他说中国不行，他把它翻过来，然后在中国实践。很可惜，他在1946年就死了，过劳而亡，非常可惜。否则，中国的历史应该会再继续被他们。所以你可以了解一下陶行知。所以我觉得，我们如果开始了解系统背后的关联性。这个你可以再继续研究。好，最后我要回答那个跳脱的问题。我跟各位报告如何跳脱。各位老师，请跟我做一个一样的动作，双手借我一下。所以改变观念需要多久的时间？就这样，看一下。改变观念只要，所以你要跳脱你的想法，这样。问题是，你要不要这样？那你恨死他了，很生气，恨死了，谁难过？所以你只要重新爱他一次，你就不会那么痛苦。你只要跳脱那个观念。非常抱歉，只有你自己可以跳脱，谁都帮不了你。但是你愿不愿意，可以自己决定。反正人生路还长。找到时间累积到一个程度，再跳脱吧，不用太急。那跳脱那一刹那，只要一下就过去。观念改变只要一瞬间，所以我觉得大家可以想一想，要不要跳脱，对，你要自己决定，你必须自己决定。OK 吗？好，刚刚还有一个问题没解决，
家长、社区。我跟各位报告，请不要忘了，台湾的社区经营过去的20几年来做得很深刻，只是没有直接跟学校挂钩在一起。社区发展协会、农村再生条例有非常多的社区总营造，文化局就是我们的文化部跟农委会、水保局都有非常多的资源在社区，只是可能老师们还没有被inform到。早期是世建会，很多比较乡下的学校都会接触。现在的原民会也在做类似的事，农村再生也在做类似的事，只是我们有没有进一步去跟他们接触？那经费其实有，但是要不要进一步接触？其实各位他们在等你，因为他们也不知道钱怎么花。那如果你能提出方案，是可以理解，那这个部分我们并不在做方案的理解，社区经营。好。目前为止，我知道的部分是这样，那一定还有很多解不开的啦，因为我们才第1天嘛，你还好很轻，后面还有5天。如果你愿意来的话，如果你愿意跳脱的话，OK，所以我们可以进一步，那可以吗？今天时间够长啊，也累了，要回家的老师小心一点，因为这个路比较作业。你们要求他交作业，都是一次决定成绩，对吗？他交给你的作业是一次，几次？啊？对，他有几次的历程。对，但是我交给你一次，你是不是要打1次成绩 ？OK， 那对孩子来讲，这就已经是一个作品。对，他们的作品是不断的改善，所以他最后的 portfolio， 所有作品的作品整个步骤是累积起来的。比如说他们那个素描画昆虫、画蝴蝶 ，OK， 第1版画的是这样，跟老师讨论，然后看食品有没有要修正，要，所以带回去再修正，再讨论，所以第2版作业、第3版作业、第4版作业、第5版、第6版，到最后1版，最后1版做什么？那最后1版要印刷出版，变成明信片，变成书。变成海报，要印刷出版。所有孩子都知道，我的作业到最后都要被印刷出版。所以，如果你知道你的作业到最后要被印刷出版，请问你现在学习的态度是什么？而且，对，都要被印刷出版。所以你待会去看他们那个作品，他那个作品都是被正式排版印刷出版，不管是单张的，不管是1本或者好几百本对外卖的，都被印刷出版。所以他重视的是这作业过程，还有这个学生标准的这些基本的要建构的一些资料。更重要的是，他前面经过这么多年来，他已经逐渐整理出他的 code practice， 它的主要的标杆内容，经过这么多年，他有一些概览，他已经整理出来。那我跟各位报告，这是逐渐整理。92年到现在，我在8年前参加的时候没有这些资料，因为都是在个别老师的手上，个别精英老师的想法里面。后来ELS开始花大量的时间，收集大量的资料，开始整理他们的内容是什么，然后包含评量，所以这个是现在他已经做到的内容，现在他已经做到，所以我相信不久的未来。3年6年后，不久的未来，我们应该也有自己一套东西，可以来证明我们的有效性。那这个需要点时间，所以应该是这样。那至于所谓的放得下放不下，那确实不容易啊，因为家长不理解，所以这个一下子，甚至搞不好你们实施了以后，更多家长说我要转到别的学校，你发现你们都在玩。开什么玩笑？可是慢慢的，你才有办法去证明他玩的有没有一个价值以后，这个是一个好，很好，还有吗 ？Yes。因为影片当中的那些小孩，感觉上他们的程度都好像差不多，可是我们在一个班级当中，有些小孩子他可能无法专心听你讲话，甚至是有学习障碍的。对，那这些小朋友。可以用这样的方式吗？这些小朋友没有办法用同一个方式，
但是这些小朋友必须用不同方式。好，那现在困难就在于你怎么样去让他用不同方式，特别在一个老师的情况之下。对，所以我很诚实讲 ，ELS 的学校里面，他一个班里面都不是一个老师，他都想尽办法有个 assistant， 有个助理，教学助理。那这个教学助理可能是实习生，师范大学或各校的实习生，那学教育的，他可能是家长，所以他的助理教学助理，所以他们都想尽办法。但这个想尽办法就已经又回到法规的问题，跟我们现在所有的限制。那他因为是特许学校，所以他有一些空间。那这个确实是没有这个法规，各位你们目前也很困难，因为你们目前只能一个人。那所以上课秩序不就会有一些？这个上课秩序就是团队规范的一开始。各位你可以看到他们上课都不会很安静，但是都很有秩序。老师要孩子不讲话的时间，一下子他就通通不讲话，但是他有很多时间可以容许孩子讲话，所以他有很多的掌握秩序的方法。第二个，因为他是差异化教学，所以他们有很多的个别辅导室。有一些人，比如说这个孩子，你说阅读有障碍，这时候我们正在用阅读课，他根本跟不上，所以他其实都会被分配在一个角落，然后有人特别协助他，所以他们有很多这种特别措施的。所以确实这是我们现在的困难。不过理论上，只要我们全校老师一起努力，好像也有点空间的。据我的了解，贵校也有特教班，也有特教老师嘛。那现在只是我们把特教特别教给他，或者个案教给他。我们没有想到特教老师可以帮助我们班上一般同学的特殊学习是什么，可能还没有认真这样想。所以其实如果整合资源还是有空间，只是要整合资源，要整合资源调动，那这个就另外一个挑战。不过确实有些困难，因为我看到几乎都不是一个老师带一个班，即使他只有10几20个孩子，都是2个老师，甚至以上。所以这个就是实质上有些困难。那可能我们也没有，我不知道有没有办法。我不知道几位校长在这边有没有办法？我们可不可以就近附近的大学生，学教育学程的，可不可以就进来实习？或者就是特别安排来当成教学助理，可以吗？可以啊。我们基金会可以的，我不知道你们可不可以。我们找了很多大专学生来实习，我们给实习学分的。那我不知道你们可不可以。所以这个是一个另外一个事。好，还有吗？不过这只是他山之石啊。那目前为止，这6天的课程，我也没有打算带各位到 ELS 那么远，没有，我们还在体验学习，我们还在教学法、探索教育的活动法，所以目前还在这一块。只是 ELS 是我们长远的目标，是我们长远的目标，好吧？还不到那条路。好。还有吗？要不要客气？你还有什么问题想提出来？有没有？虽然暂时我的回答你可能都没有办法得到满意的解决方案，不过这本来就是体验式学习，未来我们要一起努力。比方你从美国带回来这些东西，我相信一定都有很好的参考价值。那不过因为总觉得有一点点距离。那个距离是可能它就是没有被翻译成中文，然后它没有被印制出来可以供我们参考。那比如说像比方你写的书，我们拿来看，我们就知道说，这整个的系统，它的教学，它的使用方法是怎样。所以我觉得有没有可能这个东西它是需要花钱去请人翻译的？第一个，再来，我觉得小孩子，我看到那影片里面。我们其实有一点感觉啊，我们在座的从台东来的，还有我们人美这些孩子，其实我们看到这些孩子，我们常常贴一个标签叫弱势。那他们的弱势可能来自于他们的文化不利因素，来自于经济，孩子的那个家长的背景。我觉得那个东西要怎么样想办法把他们垫高一点，因为我看到这些孩子的家长和他们的社区都是有能力的。我们这边的孩子，其实坦白讲，我们家也不晓得在玩什么，随便我们玩就对了，不要把孩子玩受伤或怎样就好了。可是我们要怎样去把那个
这个东西去落实，我觉得那个落差是需要去努力的。先回答一下家长这件事啊，因为这个 ELS 因为他在麻州，这个学校在麻州，那你现在看到这几位家长可能相对社会社经地位好像蛮高 ，OK， 可是 ELS 165所大部分都在偏远地区，大部分都在多种族文化区，而且拉丁区跟黑人区居多。那意思就是他们家长也都很辛苦，所以老师、学校负责还跟家长沟通以外，还教育家长。每个礼拜几乎都有那个 Parents Day， 家长日来做什么？各位，家长日来上课。你说奇怪，那老师还教家长？各位，原因是，否则你的教学大半的计划回到家里就停了，隔天来从零开始，甚至还负的开始，还负的。为什么？因为家长讲，可能家长一个观念就把你的建构的东西都打坏了。所以 ELS 早就知道家长这一块是避免不了的责任，而且，如果你们用那个预知早上不在，要不然你们用那个商业经营的概念来看，什么叫杠杆原理？各位，你先投入，因为你的孩子像国小啊，你的孩子是6年对吗？国中是3年对吗？你先投入1个学期到2个学期，利用时间跟家长互动，加强互动，甚至教育家长。他学到东西，他帮助你后面的2、3年级，帮助你后面的4、5、6年级。所以意思就是说，如果你也投入时间在教育家长这一块，有效的教育家长这一块，他会达到另外一个效果。但是你一定要讲，我还要教育家长，对吧？